火车哥，昨天还有一段大家也一直在讨论呢，那么就是柯文哲他自己自比汉献帝，他说满朝都是曹操啊，那一段好像也很经典哈。因为他讲到自己是汉献帝了哈，那汉献帝就满朝都是曹操跟董卓了哈，那他的意思就是说那个副市长都在搞他。那其实我们从这个他的发言的脉络看起来，他讲的应该我认为，因为副市长在跟金华城有关的副市长就是林清荣，然后接下来就是黄珊珊，接下来就是彭振声。那目前看到他在讲说副市长搞他的，从他历次在开庭，我认为应该是在讲林清荣了。那可是我们如果来看的话，就是说。在金华城这个案子，其实，在柯文哲跟林清荣搭档当台北市正副市长的时候，是把金华城这个案子的容积率是有守下来的，并没有违法放水容积率给金华城。那其实没有违法放水，就是帮台北市的市民守护了应该要有的权利了哈。那当时的人林清荣这些，包括当时的都发局、当时的林周明这些人都经手过金华城，但都没有事情，可是到第二任的时候，就变成是彭振声。是啊，那彭振声背锅了呀，被羁押了哈。那刚刚讲到彭振声，就说那他还被羁押，然后他家里还发生了的不幸了哈。那这个看起来就是说，他讲到这么多，就是我会认为是说，他把整个焦点都转移了哈。那他除了讲到自己是汉献帝，其实他在其他的应讯的时候，还要讲到就是。很爱讲历史啦，就讲到是东汉的一个人哈，就是说李广被征询被讯问的时候，他就想说他自己会想不开。其实他很爱讲历史，那我觉得他在这个过程当中很容易去成功的把就是我们看到的就是一些重点去把它转移。那其实如果回归到金华城本身，因为我们看到其实不管是媒体上或者是在网络上，大家都在讨论说，到底柯文哲他有没有收钱，或者是他这些证据是不是够充分？其实我会觉得说，如果以一个我在媒体的立场，或者是台北市的市民的立场来看，这个金华城这件案子到底对一般的民众他有什么样的影响？因为其实金华城这个案子，如果他是用依照合法的程序去走土管条例去取得20%的容积奖励的话，它其实可以为台北市政府就是因为要金华城要回馈，那所以它会有至少会有50亿元的收益。那50亿元如果入台北市的话，这个是对台北市市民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福利。那甚至我们公车都可以半价，或捷运可以半价1年之类的50亿是很多的。但是大家似乎很少去讨论到这一块，就是说金华城案。就是柯文哲他的团队放水以后，到底对台北市民造成什么样的影响跟伤害，一直被柯文哲或者被黄国昌他带着走，就是说不管柯文哲在法庭上哭，或者是黄国昌在法庭外骂，那大家都是顺着这样的一个方向去看这个案子。其实我会觉得就是说，以我们自己为主啦，就是说你到底看到这个案子会对你有什么样的影响？另外我们大家也很好奇，就是橘子的角色，在这整个案件里头，橘子的角色，因为呢，现在就有报道写说，橘子的靠山曝光了，是柯妈妈亲自安插柯 P 连任北市长的。好，柯文哲的心腹去年正称呢，2018年下半年间柯文哲市长要竞选台北市长连任，柯妈妈就有说要找一个人帮忙他的儿子还点名了徐子瑜跟着柯文哲，因此徐子瑜橘子就成为随行秘书，但是呢，职缺并没有挂在台北市政府秘书处，所以他认为徐子瑜是很忠实的传递者，叫徐子瑜去找谁拿钱或交钱给谁，他都会乖乖的做好。另外一方面，他也是柯妈妈的传声筒徐子瑜曾经受柯妈所托，在2019年年初传讯息给柯文哲的亲信，也就是财务长李文宗，他说：“李董，新年快乐！打电话给你没有接，想说礼拜5早上有空吗？”柯妈妈一直在催，有想法跟你讨论一下。好，柯文哲办公室前主任，也就是众望基金会董事长谢明珠，对他颇有微词。他批评呢，这个橘子目无尊长，小动作层出不穷，但曾向柯反映，但没有用。府内的人都知道这个橘子态度不好，凡是确认市长的行程，他变得很跋扈。我想问问看火车哥，橘子里面在整个案件里头的角色是什么？还有他跟柯文哲切得开吗？他跟柯文哲因为已经跑掉了，所以目前是切开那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说橘子柯文哲在那个他的被撕碎的纸条上写到，就是说
Orange 出国了那这个部分有提到，就是说到底 Orange， 然后呢，柯文哲是讲说他是想到橘子已经在国外了，然后呢不用对这样的纷纷扰扰很爽所以他就写说 Orange， 那其实他要写是 Orange，那一个医生，其实医生我们去看病的医生写字，通常写病历是用英文写的，他怎么会把 Orange 跟 Orange 写错？对，不合理。所以这样的说法显然不合理。那为什么有鬼？为什么他要讲这么我们觉得荒谬的一个说辞去回避橘子的角色？其实之前李文忠在法庭上已经帮大家解答了，因为橘子跟柯文哲是一组的他们是搞钱的一组的。那其实刚刚赵文提到就是说，我会认为橘子跟柯文哲是一组，其实另外还有一个人也是这一组的，谁？柯妈妈。哎呦，对，所以柯妈妈在这个案子当中，我会认为有一些的角色，那包括橘子到柯妈家里面去了以后，会带回一些讯息回来给柯文哲。那柯文哲跟柯妈之间的一些互动也是透过橘子，所以橘子是切不开的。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说橘子他拉走了1000万，那15001500万是不是也是橘子去处理的呢？是这会是一个，因为他一直没有回来。那如果说照柯文哲他要把它切得这么干净的话，你越想要切干净，越想去撇清责任，越讲越多的不合理的说辞的时候，更显得出橘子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而且呢，根据报道显示这个是自由时报的独家，他说柯文哲的亲信靳总裁务李文忠去年总统大选之后，对于柯徐2个人的行径感到不满，所以还曾经痛骂徐子瑜：“你跟柯文哲胡搞瞎搞，不要以为我不知道。”那么今年9月16号作证的时候，再指柯文哲跟徐子瑜是独立一组的。但是没有多做说明。不过去年1月之间，李文忠曾经痛骂徐子瑜。好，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就是检联去年查扣徐子瑜的手机，结果呢，这个徐子瑜去年的1月23号就向她的男友林鼎峰抱怨了。他说李文忠管政治现金，我刚刚只是问他最后截止请款何时，他把我骂了一顿，还说你跟柯文哲胡搞瞎搞，不要以为我不知道。那为什么柯文哲叫你做什么，你都要听？所以我要问问看火车哥，所以橘子就你讲的独立一组，然后切不开，然后甚至呢，他还被痛骂过被李文忠痛骂过因为李文忠其实他也是管账的，他也是管钱的，所以我觉得在金钱的运用上，应该是李文忠跟橘子之间会有一些的。认为说意见不一样的地方，那包括橘子他去保管的所谓的400万，那到底昨天柯文哲绕来绕去讲到最后是说什么因为选完了以后，这400万呢要去付红包啦，因为还是要请人，反正他讲到最后就是要撇清橘子在这个案子当中的角色。那李文忠他还是比较，我认为李文忠是比较。依规矩要去管账，那他会认为是不是柯文哲跟橘子他们2个人之间对于钱的部分是不清楚的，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说，以为不要以为你跟柯文哲在乱搞，我都不知道的这样的一个说法。但是昨天呢，这个在法庭里面其实他也一直在强调说，这些钱绝对呢都用在选举，没有进到我私人的口袋。对，真的是这样子吗？他的说法不会让他觉得很起人疑窦吗？因为钱就是现金流来流去，那你怎么说？其实要拿出证据，只是你一直在讲说，柯文哲一直在讲说，没有流到自己的家里面去，这个也无从去证明那因为他收的是现金，那其实包括有一些捐给他的政治现金，其实人家是要指明给民众党的。那指明给民众党的，那你把他收了现金，那到底到哪里去了也不清楚。那你到最后就只讲说，他很清楚的这个钱没有拿去私用，没有流到他家里面，但这也是他的说法但是似乎看起来是没有什么证据可以去佐证他的说法的。但是大家很好奇，就是那个 Excel 档案里头不是有很多人名嘛，然后跟很多金额嘛，所以代表他们是有金钱往来的嘛？这部分柯文哲又在法庭怎么回答呢？对于金钱的往来，因为 Excel 档上面记了13个名字啦。那比如说我们昨天看到检察官就问他说，一开始就问他说，那
邱佩玲你认不认识啊？然后谢国良的200万，问他这个部分，一开始柯文哲他都是拒绝回答，他拒绝回答了21次，包含谢国良的妈妈叫什么名字，他也是拒绝回答。怎么可能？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他如果讲太多的话，他就会变成是说他去承认了。Excel 这个档案上面的数字后面都是万元，因为这个 Excel 档检察官会提出来的目的是在于是说要把这个档案上面的小省1500也认定它是钱。对。那因为如果说能够证明其他的12笔数字后面都是万元的话，那除非有什么特殊的例外，那你才能去排除小省1500这个不是钱。那目前看起来。去作证的都是自己直接或者是间接去金主啦，就去作证金主，就直接或间接去提供金钱给柯文哲或者是民众党的支持的候选人。所以在这个部分看起来这个记载的就是都是钱。那柯文哲他必须要去争执说这个不是钱，所以一方面有律师讲说你这个 Excel 档我也不知道是谁做的，然后。到底有没有证据被污染也不知道，所以他要去否认这个证据能力，然后去打击这个的证据力。所以他一开始昨天他连续了20几次，都去讲说他是拒绝回答，包括就300万啊、200万这些，他都是拒绝回答。是。但是他这样拒绝回答了21次，是对于法官整个判决下，你觉得会有影响吗？会有用吗？他可以调得过刑责吗？所以他后来在第21次讲说他拒绝回答以后，法官就讲了，就是说你如果证人对于已经知道或者是已经发生的事情你就讲说是不知道或者是拒绝回答的话，在法院还是会列入参考。所以接着柯文哲才没有继续拒绝回答。对。然后所以接下来法官检察官这边就问到，就是说，那对于200万，就是信义房屋的夫人提供了200万，放在邱佩玲的家中，那到底是谁去拿的？这个时候柯文哲在第21个拒绝回答以后就没有再拒绝回答，他就说当时他自己想了1年了然后也想不出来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所以不记得了。谁去拿？谁去邱佩玲家中拿这200万元的现金？柯文哲的回答是说，因为想1年也想不起来了。那检察官就接着就马上问，就说那是不是徐子瑜，也就橘子去拿的？柯文哲秒答不是因为你之前这时候又想起来了，因为你已经想了1年都想不出来，可是对于是不是橘子的时候。柯文哲又秒答不是，那其实这个有自己打脸，柯文哲自己打脸。前一个问题他答的就是说他已经记不得了，想了1年都想不起来。所以他其实这个对于就是说对橘子的关键角色，他秒答不是，那反而去就是去证明了说他前面讲说不清楚，这个证词是不实的。这个呢会让法官认为说，你柯文哲自己对于你收了钱。或者是你请他去募款的这个钱，你都说不清楚，你都说不知道。可是对于橘子这么重要的角色，你就讲说不是他去拿的。那这个会影响到法官的心证。所以我们刚刚讲说小省因为你要用特殊例外去把它排除的话，其实没有特殊例外，除非柯文哲能够证明说这个小省150这一栏是硬凑上去的。但目前看起来没有这个可能。所以对柯文哲是比较危险的，是在。这个部分小省1500，我会认为说，在将来的判决，我们可以看到法官会认为说这笔钱是存在的。对，好奇怪哦，为什么对于关键的这个人还有呢这个金流他都会忘记了，但是提到橘子，他又突然想起来，又秒答了，这就是自打脸嘛。所以我接下来就要请教的是火车哥了，你觉得未来会怎么样发展呢？而且什么时候最快判决会出来？因为本来就是我们。提到就是说，柯文哲他的政治现金，还有一个管他政治现金很重要的人物，就是梁秀菊，本来是在这个礼拜4要作证的那因为他身体不舒服，所以会延到后面。那案子审理到这边已经到中后段了。那最后一个证人会在11月4号会结问完毕啦。那这后续可能再开
10几20次的，大概20次左右的庭，这个案子就结束。前面已经开60、70次的庭了，再开大概20次的庭就会结束了。那结束了以后，最后一个庭期是在今年的12月24号，如果顺利的话，12月24号。那依照这个时辰看起来的话，很有可能在明年过年在2月啦，就我会觉得是在那个时候之前就有可能会有一审的判决。Hello， 大家好，我是安琪，镜新闻 YouTube 最新访谈节目有话进来讲，等你进来讲，每周一到周五中午12点半到1点半，欢迎大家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